穿袭抢眼礼服、盛装打扮的周妈妈叶惠美，隆重又有朝气。周杰伦、昆凌台北补办婚宴，嘉宾云集，宾客一一献上祝福。就百年好合，要早生贵子，还是早生贵子，对不对？做爸爸要像李李人，嗯。对，两个人那么年轻，那希望他们增产报国，就是多生几胎。我觉得理想数字是八个啦。希望周杰伦喜上加喜，赶快拼个小 baby。好友戴君竹还要出借肚子，让昆凌摸出好运。啊，如果黑娜想摸的话，会让她祝福她。周董的偶像二姐江蕙也受邀到场，即将封麦的她成为宾客焦点，因为喜宴也和超级好友张飞和小哥费玉清难得相聚。二姐，我跟她也是很久的交情了啊，很开心能够在周董的盛宴里面呢、啊，跟几位老朋友碰面聊聊天啊。先唱一下跟二姐啊。听说今天上面我们周董他的这个 idea 很多的啊，我想所有的亲友们一定会有一些 surprise 惊喜的。我也蛮想看江蕙二姐演唱会，但今晚买不到票，所以待会希望可以跟他好好聊聊的。连港星曾志伟都特地从马来西亚飞过来参与王子和公主的第二场婚礼盛会，星光点点为小两口送上最真挚祝福。记者综合报道。